因为我们当时晓得这个是违法，我们当时晓得违法，我们第一时间就收集这个材料。他当时为了安抚你这些，就是遇难者家属的情绪，他就在德阳组建一个啥专家组过来，也就是好像就是说把你安抚到，就那个意思。他们要做公开，他们是永远不会公开，对吧？最后的时候，按他们说的是侯市长说的，这个是违法。他说不地震就不会到，只有侯市长公布的，公布个确实是违法。耶，那天我们在市政府，他说违法是违法，不地震他就不垮，地震就是因为地震他才垮的，就这句话。就是地震过后，他们每一户给我们发一本国务院关于汶川地震那个526号令。那高上76条明明写的应防无质量问题，特别是公共场所那些应防无质量问题都要必须一查到底，要追查当事人的那个刑事责任。但是我们都不知道，但是时间过去这么久啊，他们查的也没结果，我们也不政府欺负你就问他，欺负你就问他，欺负不得给你答复。地方政府基本他说的也是解决，作为一个分管教育的局长，你去找他，他比你还跑得快，他比你还跑得快。你知道他一盯着你是遇难者家属啊，今天去找他，他办公室扒起来了，坐车子马上走。我们去法院的时候就说，法院直接说这个不受理，就是。但是我们那天是要，因为他你不受理与受理之间还有那，应该晓得还有好多天哦。我们后头的十个代表都有一个代表，他自己站出来把书撤。你这以前就是犯一点错误，公安机关的时候要找你的麻烦，就喊你，你不找你的麻烦，就喊你把书撤。然后强制性给我们撤的书啊。然后强制性我们撤书。第二是常务副市长张继明不是在那么多人面前都说过，你们在德阳的范围内休想去搞他们。你们他的口还口。你说他们说的。随便哪个都不敢接那个案子，那以前不是请律师帮我们打官司，换一种方式，这个好多都不敢接这个案子，好多都不敢帮。有人说敢帮助我们把敢接的，他现在都不敢接，一般不敢接，因为这个真的是太关于太多了。因为这些管，当时就是上海家律师团，上海有个律师团想来接这个问题，接这个案子，但这个案子他江湖这里才一说，我们就是市长省公安局，马上就跟着就过去了。四川省公安局马上就过去了，都喊你不能接这个案子。你如果接这个案子，难免像遇难这么多家属，他到时候不能法收拾。所以说，我们每一次不论是上访还是到北京去，包括是到北京打工，他都不会让我们出门。张市长人家承诺过给你们安排一个好的工作，你们有碗饭吃养到老，其实没得。他说的几乎不得实现。还有一个地震过后，他做的是一种安慰的形式。就是地震过后啊，不是他们组建，地震过后大概有20天左右，他们组织了一部分那个每家每户啊，各个遇难的家庭的走访，你们实际啥子什么困难，他全部写在的，说以后一一给你解决。走访反正走访一些问一些，困难也写，先了解一些，但是始终没有解决。落实归落实，但是也不真。最终没有解决落实，还得规矩，就把我们好像就跟这个过程那样子呀。就这个我们这个事情叫谭主任这边作家给我们哎，为我们这个孩子讨工作，人家这个是我实报，他都给你看一个遇到了啥罪，给你哎，给你判了几年，我们上访三次，就是每一次的上访，当时第一次的上访，他们对我们还是就是说，当时你想灾区那种状况，我们来的时候，他们还是就说很热情的接待我们。我记得我第一次来的时候是2008年11月20号上，20多号嘛，晓得是，当时我都喊，当时我带4个人来，因为他们几乎是每一次的时候。过来的时候，我就是上访的次数算起来我的最多，就是这一次来，我就是感觉到他们直接就说，总纪委他直接就跟说，他说你这个512地震，你这个就说明他是512地震，你512地震的这些问题，所以你们跟政府之间的问题，你直接就去到那个国家信访局去办理这些事情。
但是到了国家新闻局的时候，去国家新闻局就是每一个你给你拿一个纸条，就是里边的内容全部有，你填上，递上去就行，就那样。我觉得他们是没有认真地处理我们的问题，很作为那都是很敷衍我们，根本就没有说心里想把这个事情落实下去，不可能。几乎就没过一看，几乎都没有都不看，他们不看你的材料。还有一个，也我们也做一个，也要站在人家说，因为一天的上方有那么多人，上方是很多人，他不可能一一的看你这个材料。但是你过后看不看，那就是一码子事了。我总感觉新方虽然不重要，但是对他们底下的政府，对我们底下的政府，是也是一种压力。就是虽然说他一点作用不起，但是对他们也有压力。第二次，第二次立案处理那个啥子啊？那那就属于他那是损啥子检察院啥子？他说的，你们说再去上访，就把你们抓起来。当时的应该就是说，你要抓可以，马上你就可以，我马上就可以跟你走。就车站嘛。走到绵阳，他们好像是绵阳。就是绵阳车站。他们在绵阳，他们在绵阳车站直接上的车，他们没上。还没上车之前。还没上了车，就把他们抓过来了。因为我们每次上访对政府压力感觉多大呀，所以说我们更应该继续上访，直到一个结果为止。我们要求他查子腐败嘛，或者杂交给我们，对我们今后啊杂交我们的娃娃，我们肯大事啊，肯定都再用钱做或者读大学，我们肯定也无能为力啊。政府咋个来给我们解决这些事情？肯定你政府要给我们立个讨个说法过来。我们现在已经这么大岁数，不可能大事情，我们也无能为力啊。地震过后，他是按照是好像是，不管你的肯定大概是统一的，不管你是高中的娃娃，还是幼儿园的娃娃，统统以6万块钱的价格赔偿。不是六万，救助他都是以民政救助，他都没说赔偿那个字，后头没有那个赔偿的字，他都写一个民政救助6万块钱。还有一个就是我，你想嘛，就是我们就是作为一个学校，他都是强制性买保险的，有50元钱，这50元钱就是你，就是地震过后，你家长买没买，你最后把它补齐，也就有2万块钱，总共赚也得是8万块钱。那是保险公司赔的。哎，那是保险公司赔的。那是算赔偿吗？就是、过后都是给我们买的啥子叫做啥子保险啊？市里农民保险。但是我们给他要现金，他是不得给。然后我们不买保险，因为我们保险太多了。我们就说我们不要这个保险，因为我们保险太多了。我就喊他拿成钱，但是那里边没有钱。那个保没有领到现金。对，没有，因为那个保险后头他不可能给你拿钱。但是那个保险里边是根本一分钱都没得。我们就问他到现目前来就是说，那个给你们买的保险只不过给你们发两个版本，就是认账，现目前认账，但是里边没有钱。空壳壳。哦，空壳壳，好心人给我们捐的这个款，我们的款几乎是每一个家长都没得，都不晓得到哪去了。就你捐没捐？如果没捐，那我们就说哎，就算了噻。如果捐的有，这个钱最终到哪里去？那这个我想可能难查，因为当时我们分管教育那个副镇长叫张琴，他以我们复兴二小的名义设一个私人网站。所以说捐的好多不难查，都不难啊，根本就不难查。作为一个搞不懂，作为你在朝复兴二小捐这个款，只要他们这个网上一发哪些捐款过去的，这个自然就有名单。我想你金正红向复兴二小捐50万，他不可能就是没得你这个金正红向复兴二小捐50万这个道理，对不对？你金正红自然就会站出来，我向复兴二小捐的钱，就问他问复兴政府，你这个钱放哪去啊？我觉得。作为一个政府，首先事情就是如实上报，你究竟就说遇难者家属有多少，你就应该报，都应该上报多少，对不对？这个就说违反是违反，但是你也要如实的跟我们说，对不对？你开始要说不是违反，最后呢慢慢说的是你又说他是违反。现在就说有些家长的感觉好像就是有点的好像就是伸冤无处那种感觉，都有点放弃那种感觉了，是吧？就感觉走这个路是很艰难，我们都意识得到，是那个很艰难。你走到中央，走到中纪委，他也就那样打发你；走到国家新闻局，他也就是那样打发你。你最终回去也是很平静的那个样子。一个媒体，一个法律，还有
还有一个我们的上访，社会我们当时这些方面都要继续下去。确实的媒体确实要请媒体吧。问题是你光靠国内的媒体或者本地媒体，它根本解决不到作用，它根本不敢发那些东西。所以说只有在网上或者其他国，比如说他们说的国外媒体啊那些，都需要他们去帮助。我们现在又找不到人帮我们，所以说有的像好像投诉有部门那种感觉，说的越整越麻烦。但是我们看来，只要有点希望的，继续抓住，都要抓住。